他想威胁我。你想要什么？你说呢？他反问我。好家伙，凭着有几分姿色就想和我谈判。我看了一眼桌上我妈给我送的生日礼物，拿起来递给他。这游戏机新买的，你拿去送你男朋友行了吧？他看了我一眼，站起来仰着头看我。行，那先存你这。说完走向门口，潇洒的开门出去。我大脑一片空白，我跑到门口扒着门听外面的动静，结果门被一把推开。你怎么还不起来？你爸老板的女儿都起来，你这样没礼貌，快出来。这什么情况？我被我妈拉到饭桌旁，看到她一脸乖巧的坐在饭桌前，我爸还极为热情的给她盛稀饭，又给她倒了一杯豆浆。我被我妈摁在凳子上如坐针毡。嫣嫣啊，你看也不知道你的口味，你要豆浆还是牛奶？我爸把所有早餐都推到他面前，而我面前就两个大白馒头。谢谢叔叔，我喜欢的，哥哥也知道的。我是我太污了吗？我怎么觉得他话中有话？你们，我爸看看他又看看我，我都埋着头。忘了给你介绍，这是我儿子纪伯达，比你大六岁，是该叫哥哥的。你看看人家多有礼貌。我妈踩了我一脚，示意我打招呼。我脚下生疼，他是真忘记谁是他儿子。我没礼貌，他有礼貌吗？你好啊，我笑着打哈哈。妹妹，你多吃点。我把馒头推给他，他抬眼轻挑了一下眉，没有说话，反而纤细的手指拿起一个馒头也不吃，就那么一边观察一边笑，笑得我心虚。他是人吗？昨晚睡得好吗？我在客房没看到你，还以为你走了。我爸开始对他嘘寒问暖，他不直接回答，反而看我。我脸上写着答案吗？我就是个无辜的干犯人呢、啊、大概是我上厕所去了。他开始放下筷子，看起来没什么胃口，前半夜睡得不算太好。我认床，昨晚是谁在我怀里睡得跟小猪一样，压得我胳膊我都不敢动。哎，叔叔昨晚也醉了，照顾不周，你不要介意。我爸一脸难色，显然是迫于他老板的淫威，后半夜睡得挺好。他笑了笑，又望着我。坏妹妹，你怎么不直接说了算了，如此折磨我的小心脏。现在的妹妹真不好惹，好不容易熬到吃完饭，我爸说要送她回去。爸，你休息，我开车送。我自告奋勇，其实是怕她这个不正经的样子立马把我卖了也行。你们年轻人有共同话题。我爸有些尴尬，大概是不明白我怎么突然积极起来。不了，还是麻烦叔叔你送我回去吧。他笑着将我拒绝，他都这样说了，我爸自然不好说什么，赶紧吃完准备出门。趁他们在忙，我走到他跟前，小声问他为什么不让我送，你想干嘛？他低下头，唇几乎快到贴到我的脸。下次吧，哥哥让我休息一下。我一个男人被他的话弄到面红耳赤，瞬间弹开。别乱来你，我低声警告他。我都答应给他游戏机了，他别不识好歹。我什么时候乱来了？他无奈的耸了耸肩，不是你昨晚乱来的吗？该死，他又在笑。我恨不得用透明胶给他封上。哥哥昨晚这么野，今天还害羞。他盯着我发烫的脸，笑得更肆意。没有，我走了。他朝我挥挥手，别太想我。说完他像是什么都没发生，跟着我爸下了楼。他刚走，我妈就贼兮兮的凑上来。你爸老板的女儿也太漂亮了吧。我妈感叹一句，好想拥有。我望着我妈，感觉我爸头顶有一丝绿光。我说好想拥有这样的儿媳，你别想歪了。我妈瞪了我一眼，哦，我发现自己多想了。不对，是我无能，给你找不到这样的儿媳，你再有能耐也找不到啊。我妈仰天长叹，听说柳如烟马上就要订婚了。订婚？我差点把自己牙齿咬碎了。是啊，跟另一个企业老总的儿子强强结合。我妈上下打量了我一番，摇了摇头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大脑空白，那我昨晚对她做的事岂不是罪大恶极？完了完了，发什么呆？我妈看了我一眼，我看你爸等两家公司联手后也能往上升一级，你爸等这一天等了好久了、啊、那挺好。我结结巴巴的应付我妈，内心慌得要死。我爸还等了很久了，我真怕他等不到啊，要是被他订婚对象发现我和他的事，这订婚都得泡汤。后来我在家忐忑了好几天，终于没忍住，趁我爸洗澡跑去翻了他手机，翻到老板女儿的电话，赶紧记下来，鬼鬼祟祟去了自己房间。我拿着号码发送了好友申请，那边半天没通过，我又发过去，我是纪伯达，加一下。等到第二天，那边回复了一个问号，依旧没有通过，真头疼。我又编辑一条，我是哥哥，那边这次很快回了过来，哪一个？哪一个？他到底有多少个？也是，有钱人家的女儿都是碗得花的，就是那天你在我家那个，记不起，记不起。我真想用我43码的脚狠狠地踢他的屁股，硬着头皮帮他回忆一番。你睡我房间，我把你当礼物拆了，你没衣服，我还下楼给你买了衣服的那个，刚发过去，好友申请秒通过。叔叔，他主动发了两个字过来，气得我血压直升。叔叔就叔叔吧，能不能跟你商量一件事？那天的事，你能不能保密？你看，你也喝醉了。我也喝醉了，我们都不清醒，发生点什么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你应该忘记了吧。不说话，什么意思？看来他不是很满意。我只好又打字，你要的那个游戏机，你地址给我，我寄给你。对了，你的衣服我也洗了，我一起寄过去，你还想要什么，你也可以提，我尽量满足你。那边半天没有回应，我终于意识到这件事有些棘手了，又开始发文字过去，听说你要订婚了，其实我也要去相亲，你看大家能不能就当什么都没发生。这一次他终于有了回应，说完了，说完了。我想了下，意思应该够明确了。说完了，那还想要我吗？他顿了一下，今晚我有空。我愣住了，浑身都起了鸡皮疙瘩，这个时候能要吗？我要不起，要我前面白说了，你到底懂不懂我的意思？我问他，他突然发了一段语音过来，我拿起手机放在耳边，怎么这么喜欢用到底这个词？我一会又一条语音进来，我懂了，哥哥原来喜欢这样，配着他懒懒的声音，这句话就变了意思。我的脸立马烧红了，脑子也炸了，赶紧将手机扔到一边，你能不能正经点，我跟你谈正事。他终于回了一个字，好，你说说吧，你想怎么办？我学聪明了，把问题抛给他，听你的。这么乖？不乖，怕你又让我哭。又是语音还在笑，我真的无了，地址给我，咱们互删好友吧。我懒得跟他废话，他发了一串省略号，地址却没发过来，等了半个小时没消息，我又发了个问号去试探，结果信息出现感叹号。好家伙，我被删了，删就删吧，我颇有点破罐子破摔的感觉。我不管了。又过了一周，我爸说他老板的女儿订婚出了点问题，此时的我手里的薯片他不香了。我领导最近火气很大，听说把女儿骂了一顿还赶出家门。我爸在家庭群里火急火燎的诉说他的艰难处境，长那么漂亮是我女儿，我可舍不得骂。我妈一副心痛的样子，仿佛那个柳如烟是他亲女儿，而我一直潜水在三人群想求证这件事跟我有没有关系。爸，因为什么呀？
你的晋升还有希望吗？我斟酌着怎样让自己不露痕迹，还能为什么？小女生长得漂亮，同时谈了几个男朋友被抓到了。哦，果然是玩得花。哎，我心里瞬间放心下来，反正不关我的事。听说她跟一个男孩子微信聊些不正经的，像是跟那个男孩过夜了，还要还衣服给他，让他保密什么的，被男朋友当场抓住。这，我爸不是在内涵我吧？吓得我手机掉到了地上，群里还在说着什么，我简直不敢点开看。最后点开，是我妈的发言。现在女孩子这么开放的吗？我们家季伯达但凡有人家一半开放，也不至于单身到现在。干，我想说，你儿子开放到让你害怕，他现在自己都怕了。我立马退出了群聊，退完之后浑身冒冷汗。我仔细回想那天的聊天，最后他不回我了，还把我删了，不会是他男朋友删的吧？简直细思极恐。我点开头像，立马换了个头像，还把自己微信名花钱改了，朋友圈改为仅自己可见。改完之后缩在被窝里怀疑人生。晚上我们一家三口下班回来，坐在一起吃饭，我一直低着头。你为什么退出群聊？我妈狐疑的问我。啊，我退出了吗？我看看，我演技一如既往的稳。我妈吃完了饭先去洗澡，最后拿了一条内裤过来质问我爸什么时候给我买的。我穿多大不知道。我爸看看我妈，看看我，捏了捏裤子，这不是女的，我没买过这么贵的。然后他们两个极有默契的望着我。我忐忑的咽了咽口水，挣扎半分钟，小心翼翼的回复道，是不是楼上掉的？他们两个愣了几秒，表示赞同。我心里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自告奋勇抢过内裤去还给楼上。我哪里是去还，拿着内裤在楼下花园徘徊了半小时，耍了半小时手机。想到柳如烟就脑瓜疼，这是她的内裤，我洗了后挂在自己卧室，怎么就被我妈搜出去又洗了一次？想着她的衣服放在我的衣柜里终究是不安全，简直要疯了。我磨磨蹭蹭，终于在太阳下山后回到家。一回到家看到那张脸，条件反射退了出去，看了看门牌号，确定没走错，才又艰难的跨进去。那个端端正正坐在沙发上玩手机的不是柳如烟，还能有谁？我打你过来。我爸一脸严肃的叫我过去。我心里一惊，完了，事情败露了。我胆战心惊的走过去，看到他脖子上破洞裤膝盖上的伤，我倒吸了一口气。怎么了爸？我规规矩矩的站在旁边。柳如烟玩游戏的手终于停下来，抬头看了我一眼，轻轻一笑，笑得我害怕。是这样，柳如烟可能会暂时在我们家住一阵，这一阵呢你就给他补补高数，你数学不是挺好的吗？啊，补课。我心里舒了一口气。不是爸，我高数不太行。我爸看我一眼，站起来把我拉到一边。你以前大学有一次高数不是满分吗？别谦虚，爸爸这次能不能升职就看这一回了。我能说当时是抄的吗？抄到最后想着不能跟别人一模一样，就胡乱改了个选择题，得了100。我那个同学95分。不是爸，他住我们家，他没家吗？我真的头疼，好不容易摆脱了，这不是要我的命吗？嘘，你小声点。我爸白了我一眼，他被老板赶出来反思了，跑到我们家门口。你想啊，终究是他女儿。柳如烟听说挂了很多科，你若是给他补起来，爸爸升职有望。爸，我怎么觉得你升职无望？我有气无力的说道。爸就当你说的是反话，从今天起你给他补课，你准备一下。等我爸走了，我把他拉到门内，你跑来我家，你想干嘛？他轻轻拧了拧眉，痛。我松了手，撩起他衣袖，看到他手臂上也有疤痕，我震惊了。别看，他将长袖放下来，笑了笑，死不了。你爸是因为什么下手这么重？我开始有点同情他了。反正不是因为你。他低头看了我一眼，懒懒的走到我书桌旁坐下，又开始玩手机。不是因为我，我觉得自己罪恶减轻了一分。不是因为我就好，你没地方去吗？为什么来我家？待会你男朋友误会了怎么办？他真的是胆子大，不是快要订婚了吗？还这么浪。他停下来，抬头看着我，那我走，我还能留你吗？我听我爸说那天我们的聊天被你男朋友看到了，你还敢来？他跑过来怎么办？我真是被他气疯，沟通困难。他整个人倚在我的靠椅上，一脸毫不在意的样子，不怎么办。他还真是比我还破罐子破摔。今晚讲课吗？他突然轻声问。我数学很差，我坦白，我知道，所以你可以教我点别的。他轻笑，又刺激我。我可真气，我明明在跟他谈正事，怎么才三句话，句句被他拿捏。教了你，就你这样能实践？我白了他一眼，他突然抿着唇笑得不可遏制，被他笑得有点虚。我假装拿起书，企图将丢失的数学记忆找回来，他却将手指伸到我书上，直接将书按下去，直勾勾的盯着我，试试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脸立马烧得绯红。我一本正经的又将书立起来，今天的内容是自学，气死我了。他笑着看我一眼，并没有继续捉弄我，而是翻起我书桌上其他的书，有一搭没一搭的看起来。他坐在我旁边，我玩手机，他看书。桌子上他的手机一直在震动，消息就没停过。你消息不看吗？我指着他的手机，他头都懒得抬，懒懒道，嫌吵，你帮我关了吧。我真无语，你不怕我看到你手机的秘密？他抬头看了我一眼，没有秘密。说完有些兴致缺缺的跑到我阳台抽烟。我有强迫症，只好打开他手机，屏幕上未接电话，未读消息上百条，都是来自一个备注名为伊藤城的。如果我没猜错，这应该是他的男朋友，也就是那个未婚夫。啧，真无情。我赶紧给他关了机。你和你男朋友真的订婚泡汤了？我走过去把手机递给他，因为呛得我有些难受。他看了我一眼，将加烟的手挪到背后，我终于好受了些。你希望泡汤吗？他笑着反问我。什么叫我希望？我不是那种棒打鸳鸯的人，我当然是希望你们好的。听我爸说你们强强联合后，我爸说不定还能涨工资，你们分开对我有什么好处？我一口气说完，表明自己的态度。他整张脸云淡风轻，并没有什么表情，看了我一会，目光挪开望着窗外。你说话，你跑来我这到底图什么？你难道不该回去哄哄你男朋友吗？我作为旁人都急死了。他终于转过头来看了一眼，叹了一口气。我想静静，我想静静。好家伙，我看他那未婚夫都急疯了，家里估计也是鸡飞狗跳了。他倒好，跑到我这里躲清静，真是绝情的女人。你也不用怕，我就待几天。他目光上下打量了我一番，又收回目光。叔叔这样的，
没关灯我的确提不起兴趣，你有礼貌吗？我气得就差直接冲上去把他扔下阳台。他见我生气了反而在笑，都叫你叔叔了还要怎样有礼貌。我一时间脑袋嗡嗡的，竟然不知道如何反驳。等我想好如何回怼他，他已经从我房间出去了。后来的几天我和他算是井水不犯河水，他每天晚上来我房间假模假样的让我给他补课一小时，其实是在看我的那些漫画书。我不懂我爸的逻辑，他还指望巴结老板女儿晋升。我看着柳如烟被赶出来几天都没人来过，已经是自身难保了。你打算在我家蹭吃蹭住到什么时候？我坐在旁边一边打游戏一边问他。他没回过头看我，我爸准备把我扔国外去留学吗？我问。算是。他并不打算理我。留学好啊，镀金回来又是高材生，你去哪个学校？我就顺口提了一嘴。他停下来自嘲道，看他给哪个学校砸钱了，这么有钱，这是多少人想要的机会，他却如此不屑，果然是不知人间疾苦的大小姐。我突然善心大发，就想劝劝他，其实你爸对你挺好吗？虽然打你，但还是为你前途着想，舍得花钱。他愣了一下，嘴角轻笑，毕竟他没在我身上花过时间，也只有花钱了。说完他放下书又去阳台抽烟了。他多少岁了？不是都20了怎么还在叛逆？我趁着游戏死的那30秒走到阳台，盯着他想了很多大道理，却被他看到大脑短路全忘了。你一个小女生怎么那么喜欢抽烟？他把加烟的手挪到另一边，垂下眼看我，小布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那晚的场景在我脑子里一闪而过，我忽然觉得脸颊有点发烫，故意扯开话题，抽烟不好，你怎么不知好歹？他愣了一会，低声问我，关心我。我比你大几岁，劝你不听就算了。他不说话了，顿了好久又道，你和他们一样，凭什么我就得听别人的建议生活？他语气里带了情绪，具体原因不知道，但能感觉到他很不高兴。真叛逆啊，也不是非要全听，你可以选择性分辨然后听。我组织了一下语言，你没必要这样跟家里作对吧。他在这里待了几天，家里电话不接，男朋友电话不回，有一种彻底要和家里对着干的感觉。离开的日子遥遥无期，我看着都急。那你觉得什么是对的？他笑着反问我，情绪已经平缓下来，凡事好商量，不接电话算什么？他盯着我看了一会，我以为他还要反驳我，结果他就来了一句睡了。说完摇着手朝我挥了挥，只留给我一个背影。这么拽，跟他简直沟通困难。他如果是我妹，我早把他打死了。真没礼貌，我忍不住骂了一句。他身子却在门口停下了，沉默了好一会，转身退回我跟前，抬头笑着问，那怎样才算有礼貌？别人还在讲话的时候不能直接走掉，你妈没有教过你吗？我往后退了半步，他笑容僵住了，眼底有什么东西一闪而过，轻轻开口，没教过，是他撒谎吧，自己不愿意听话，还把自己妈妈拖下水，懒得跟你说，我不准备跟他理论了，跟他讲不通，他就是坏人那一类，没什么好谈的。他突然退了一步，抬头，他死了。说完没有任何犹豫走出了我的房间。我一瞬间大脑一片空白，难以分辨他说的真假，但就是整个人怔住了。他妈妈不在了，没听我爸说过呀？等我反应过来，他已经走了。我好像做了一件错事。晚上我躺在床上回忆他说他死了三个字，明明那样的轻松，可是为什么我觉得他很悲伤？想到自己说的那句你妈没教过你吗，就想给自己一下。半夜愧疚到睡不着，我摸黑起来去了他房间。我怕声响引起注意，光着脚裹着睡衣就推开了他的门，竟然不锁门。我拿着手机照明，蹑手蹑脚走到他边上。他睡了，他的睡颜竟然是这个样子，没有了表情的脸更加的禁欲绝情。我犹豫着要不要叫醒他，跟他说句抱歉，给他道歉。想了半分钟觉得有些神经，我这个样子怕是吓到他，于是又准备偷偷跑出去明天再说。刚要走手却被捏住，我吓得不轻，然后嘴也被他轻轻的捂住了。一双冷清的眸子在昏暗的灯光下与我对视了几秒，看清我是谁，渐渐松了手。你干什么？我甩开他的手。他躺了回去冷笑道，你大半夜跑到我房间问我干什么？我才想起自己是来干嘛的，突然要跟人道歉，我竟然别扭起来，支支吾吾道，今天我不该那么说，我不知道你妈妈不在了。他看着我像是听到了又像是没听到，没什么表情。我只好继续说，我不该揭你的伤疤，我道歉。他仍旧是不说话，反而拿起手机看了一眼时间。你也别听别人怎么说，你很好的。我看过太多因为担心而心理出现问题的人，我开始理解他为什么这么讨人厌，最讨厌的人有时候也是可怜的人。他放下手机轻笑了一声，很好啊，我不太会安慰人就随口一说，还需要进一步安慰吗？我组织了一下语言，你人挺好的，虽然你脾气坏，但我没见过你打人，虽然你挺叛逆，但我没见过你骂你爸，虽然你挺渣的，但你没渣到我。越说到后面我自己越是心虚，他这个人真的让我夸得很勉强了。见我停下来他突然就笑了，也不知道听没听进去。我有点头皮发麻，离天亮还有三小时，他突然来了一句，直直的盯着我，要就抓紧时间，我是来道个歉。他当我来干什么？不是什么。他突然撑了起来，一下子整张脸在我面前放大，我的呼吸停止了，竟然忘记了后退。我要回去了，三个字还没说出来，唇上突然多了一丝温热。等我反应过来推他，他却不给我任何喘息的机会，直接伸手扣住了我的头。我脑子开始嗡嗡作响，整个人都无法思考。亲了好一会，他终于放开我几秒，轻轻喘息，压着嗓子在我耳边问，锁门了吗？我一惊，立马反应过来，推开他，我要回去了。这一次趁他没反应过来，我飞一般跑了出去，哪还顾得上形象，简直就是连滚带爬。等我回到我房间，我才发现我紧张得到现在都能听到自己咚咚咚的心跳声，几乎又是一夜未眠。我觉得自己有罪，竟然对一个名花有主的人心跳不止。辗转反侧，我决定和他拉开距离，不能再这样越界了。第二天醒来，他坐在餐桌上吃饭，我心里一惊，他不都是睡到日上三竿，今天这么早？我拿了盒牛奶，拔腿就跑。他抬头盯了我几秒，什么都没说。出门的时候，他突然站到我跟前欲言又止。我慌乱的穿好鞋，走到电梯口等电梯，他却先我一步，按了下楼的电梯。你要出去？等待的时间气氛有些尴尬。我抬头瞟了他一眼，他像是刚洗过头，头发有点长了，都快遮住眼睛了。他也不回答我，
只是看着我，终究是抵不过他的注视。我收回了目光，电梯到了负一楼，他站在车库门口突然不动了，就那么看着我。你是下午5点下班吧？啊，我被他搞得有点懵。是，你问这个干嘛？他双手插兜，懒懒的看着我，温柔的来了一句，等你。咚咚咚，我的心被他这句狠狠的撞击了，吓得我头也不回的上了车，手刹都忘记放下，就开了出去。等我清醒过来，我在红绿灯前思考他那句等我是什么意思，想的脑子炸掉也没明白他的意图，就连上班的时候满脑子都是他昨晚亲我的样子。我快疯了，好不容易熬到下班，又收到了他的短信，给我带一杯奶茶回来。我看了一眼，没空，加班。他又问，我愣住，他怎么突然对我这么热情，飞尖急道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这样是不对的。约会，我干脆回他，其实是科室聚餐，本来我没打算去，现在打算去了。他只打了一个问号过来，公司的女同事约我看电影，你跟我妈说一声我不回来吃晚饭了。我干脆扯了一个让他断了念想，让我自己也断了念想的理由。他没有再回我信息，即使我在聚餐的时候看了几十遍手机也没了他的消息。他应该是懂了，我的目的达到了，可是我却有点异样的情绪。吃到最后，大家又去 KTV 唱歌喝酒，得亏同事的劝酒技能，喝到最后我连柳如烟是谁都忘记了。然后我就看到他了，他在和一群人在卫生间旁边抽烟，我看到他第一反应就是跑，可是喝太多憋不住，我还是硬着头皮在他和他那群朋友的注视下去了厕所。出来的时候，他们那群人还在肆无忌惮在我旁边嬉笑开玩笑，看上那个大叔了。他没说话，只是意味深长的看着我，这么正的帅哥你不上我可上了。我一听这话，洗手的时候忍不住抬头，就看到一个灰色头发的女孩直勾勾的看着我。再看看柳如烟，她并没有说话，只是在吐烟圈。我没忍住，摇摇晃晃的走过去，怒视着那个女孩，我是他哥，小屁孩，你可真没礼貌。那群人突然笑着起哄，柳如烟，你什么时候有这么帅气的哥哥了，还藏着不让我们知道呢？那个女生走过来，哥哥，我看你喝醉了，去我们包间玩玩啊。不去，我甩开她的手。哥哥，你不对，今天是柳如烟生日，你作为哥哥不给她过生日吗？啊，我转过头去看柳如烟，她却挪开了目光，不说话，也不反驳，一如既往的风轻云淡。她今天说在家等我，是因为她过生日吗？我怎么觉得自己有点太不近人情了？又联想到她都没有妈妈了，同情心泛滥，犹豫着回了一个好字。一群人推着我正准备走，她却发话了，都是女的，你去干什么？我这是被她拒绝了吗？她可真记仇啊。那我不去了，我立马改了口，我这不是听说你过生日，你这人怎么这么不知好歹？她却没说话，沉思了两秒，无所谓的来了句，生日有什么好过的？行啊，她都这样说了，看来不在意，是我自作多情了。再见，你们玩。我尴尬的跟他们说了一句就要走，刚走出一步，却撞上一堵人墙，一低头就看见他透过烟雾看着我，想来就来吧。刚才是谁让我走？谁说生日没什么好过的？不想了。我白了他一眼，他愣了几秒，忽然就笑了，低下头来，在我耳边说，你这句话最不能信。他笑得意味深长，我脸刷的一下就红了，脑子不清醒了。走吧，他让开路，拉着我的手腕就去了他包间。他今晚心情似乎是真的不错，坐在最正中的位置，灌他酒的人很多，他只是笑笑，来者不拒。喝了一个小时，我坐在他身边，酒都醒得差不多了。你多少岁生日？喝酒间隙我问他，因为包间里太吵，他说话总要凑到我耳边我才听得清。22，我记得你上次说的不是这个数。喝了酒我也不傻。他愣了一会，21，这还有变？你到底多大？你别乱说，不怪我声音大，因为音乐突然停了，结果周围的人都听到了。哥哥，他20，他怕你嫌弃他小。一群人开始哄笑，还喝得不够吗？还有力气说话？他一脸黑色看着他的姐妹。好了，大家都不敢出声了。我忍不住皱了皱眉头，待会他喝得烂醉，怎么把他弄回家？他又端起酒杯的时候，我按下他拿起酒杯的手，你少喝一点。他低下头来，注视着我，担心我。小孩子喝多了对身体不好，我苦口婆心劝他。他把手里的酒一饮而尽，凑到我耳边说了一句，放心，喝了酒对付哥哥还是有力气。要命，我的心一下子跳得好快，即使我拼命的想控制，我和他的关系总在一条线上越来越近。我只好装作不懂，心虚的玩手机。喝到后半夜，我妈不知道给我发了多少信息，她还没结束，我已经困了。小孩子的精力还真不是我能比的。凌晨结束的时候，我还想扶着他去打车，他却站得笔直，这么能喝，待会回去轻一点，别把我爸妈吵醒了，他们都睡了。在出租车上，我不放心的叮嘱他，他却将身子倒了过来，漫不经心的来了一句，去酒店不就吵不醒了。我扶正他的身子，坐到离他远一点的距离。柳如烟，嗯，这一声恩温柔的不像样子，我差点直接沦陷。我们不可以这样子，我欲言又止，算了，你喝醉了，我跟你说不清，说不清那就……他又靠了过来，凑到我耳边轻轻说了一个字，坐。我脸红到像熟透的虾子，又怕司机师傅听到不敢发作。他还得寸进尺的说了一句，去酒店好吗？我忍着没说话，不理他。好不容易熬到下车，我把他拉下车，等车子走了，忍不住发火，柳如烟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为什么总是说那些让人产生错觉的话？我干了什么？他坐在花坛边上笑着看我，你约我去酒店，你脑子清醒吗？我气得暴走，他还好意思，你说的怕吵醒他们，他一副无辜的模样，难道我想歪了？那也不能去酒店，那地方是谁都能去的吗？他到底懂不懂？他叹了一口气，就来拉我的手，别生气。我躲开他的手，这人还知道让我别生气。回去了，我走在前面，手却突然被他拉住，你又想干什么？我对他无语了，他发什么酒疯？他拉着我，我怎么弄都不放，就坐在那一直盯着我看，最后像是没了耐心，一下子扑到我怀里，整个人跌坐在我腿上，给我5分。他低声在我耳边说话，你要5分钟干嘛？我要上去睡觉了。他盯着我，眼里像是挂满了星星，低声道，想要生日礼物？我没准备。我吓得就要走，我真没准备，有现成的。话落，他的吻就落了下来，他的吻混着淡淡的烟草味和红酒的清甜，这感觉让我大脑一片空白，刚开始急切而激进，后来慢慢的变得温柔而缠绵。我知道我们这样很不对，但在那一瞬间我突
推不开。等他亲够了，终于放开我，我像是溺水一般拼命呼吸。你先上去。他摸出一支烟点燃，又抽烟。我脑子不清醒，心情有些不爽，闷闷的往楼上走。别生气，他可能是看我不高兴了，拉住我，想让我跟你上去。我顺着他的目光，看到自己某处，吓得什么都来不及想，就跑去按了电梯。回到房间，我把自己埋在被子里，想着今天发生的一切，又激动又头疼。怎么办？我好像喜欢上了一个不该喜欢的人，还是个妹妹。洗漱完，我躺在床上，久久的睡不着。听到他回到家轻微的动静，刚冷静下来的心又开始狂跳。他轻轻的走到我的门口停下，我屏住了呼吸，等了几秒，预想的敲门声并没有，反而手机闪进一条短信：生日礼物我很喜欢，别想太多，明早见。我看着屏幕上的文字，我都认识，连在一起，我却一遍又一遍的难以理解，得出结论，他到底喜欢的是礼物，还是喜欢我？所以我该怎么办？想了一晚上，浑浑噩噩的睡不着。第二天幸好是周末不上班，我醒来的时候已经是上午10点了。一夜过后，第一次见面，我竟然有些期待。走到沙发前，看到他坐那的背影，我的心又开始跳得有些快。绕过沙发走过去，紧张的心情还没得到缓解，下一秒再看到伊藤诚的那张脸时，我懵了。你就是给他补课的哥哥吧？他笑起来阴森森的。我没说话，内心忐忑的看了一眼柳如烟，他倒是一脸淡定。我的心凉了半截。嗯，我回答了一声，在旁边坐下。纪伯达，这是伊藤诚，柳如烟的未婚夫，过来找柳如烟的。我爸热情的端着果盘走过来。我知道，我爸的愿望好像要实现了。我拿了一块西瓜塞在嘴里，没什么味道。你不是约了同学出去玩吗？我爸给我使眼神，我有些懵。我什么时候约同学了？等我反应过来，我立马站起来，就听见我爸说：“你们两个年轻人，有事好好商量，别动不动就闹脾气。”这句话是对他们说的。伊藤诚礼貌的应了一句：“知道了，叔叔。”说完就拿了一块西瓜去喂柳如烟。柳如烟不张口，转过脸来看着我，搞得我有些尴尬。我觉得我站在这里特别不合适了。那我出门了，你们聊。我转身往房间走。我跟你没什么好商量的，你烦不烦？把我删了，行吗？站在门内，我忍不住去偷听他们的对话，大多数时间都是伊藤诚在发火，我听不清。柳如烟偶尔一两句，显得不耐烦。我站在门后，终究是叹了一口气，觉得自己有些好笑。他们两个再怎么吵架，也是要订婚的，我这样算什么？我整个人颓然的走到镜子面前，看看自己的脸，再想想伊藤诚那张脸，顿觉没了力气。年轻就是好，柳如烟才20岁，那个伊藤诚估计也差不多大，而我都已经26岁了，我拿什么跟人比？况且她还是我爸老板的女儿。我在想什么呢？正在这样想着，我妈跑过来狐疑的问我：“单身狗羡慕了？”她眼神指了指外面，我羡慕什么我？我就很无语。说实在的，妈妈都羡慕了。我妈凑到我跟前，开始回忆她的似水年华，年轻小情侣吵架多好啊，越吵感情越好。妈，我心情不好，我建议你别惹我，我实在不想听了。你怎么心情不好啊？我妈一脸不可置信。我懒得跟她说，窝在椅子上玩手机。哎，老妈，说实话，是我也不高兴。我看那个伊藤诚还没你帅呢，凭啥他能耍到柳如烟这么漂亮呢？我儿子还是单身狗。我一时间竟分不清我妈是敌是友。妈妈昨天打麻将认识了一个朋友，她侄女是医生。我望着我妈，看她要怎样。学医学的久，28刚毕业，还没找男朋友。试试，我妈真是随时随地不忘给我找女朋友，我都懒得理她。这牌桌上的朋友介绍的女朋友能靠谱？我继续玩手机。我妈又凑过来，凶狠狠地说：“你爷爷可下最后通牒了，说你今年国庆回去没带女朋友，不让你进门。他们一把年纪怎么就知道谈情说爱，还不让我进门，就离谱。你争点气吧。你妈妈，我每次回老家都被问你有女朋友没，妈妈压力好大。”我妈又开始装可怜，微信拿来，我受不了，想着外面两个人卿卿我我，也有一丝赌气的成分。我加了那个医生的微信，他依旧很久没通过，我心里窝着火，准备到楼下去转转。一出门就看到伊藤诚坐在柳如烟身边，眼睛都红了。柳如烟竟然一如既往地面无表情，我心里说不出的感受。开门就要走，去哪？柳如烟开口了，我是万万没想到啊，这个时候了，他还有闲工夫关注我。楼下，我换了鞋，转身下了楼。我没想到他也起身跟着我下了楼。更离谱的是，伊藤诚也跟着。于是电梯里面，我们三个人谁也没说话，气氛尴尬到极致。出了电梯，我低声问他：“你跟着我干嘛？”他低头瞟了我一眼，欲言又止。你不知道，我真的是服了他了。他男朋友还跟在后面，他怎么敢的？你不去哄哄他，我怎么散个步都觉得自己是罪大恶极。他不说话，只是盯着我看。你不需要人哄，不要再说那样的话了。他是你未婚夫，我提醒他。谁同意了？他反问我。我怎么知道他和他怎么回事？过了会，他叹了一口气：“你给我一点时间，你离我远点吧。我并不想在这种情况下还跟他暧昧不清。”他定在那里不动了，愣愣地看着我。柳如烟，你等等我。伊藤诚快步走上来：“谁让你跟了？”柳如烟显然脾气上来了，轻语气很冷，男生脸色一下子很难看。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吼了他一句：“你这么凶干嘛？”他愣在那里，面无表情的脸上难得有了一丝怒气，那表情好像我欠了他。你们别为我吵，柳如烟，你别不理我，我怎么样都可以。伊藤诚走过去搂他的肩，却被他无情躲开：“别烦我，你们的协议是你们的协议，谁都不能替我做决定。要我说多少遍？”他没了耐心，扔下这句话，转身离开。我第一次见到他发火的样子。哥，他立马拉着我抽烟，我尴尬的立在那里，想拒绝他都不好意思。好一会，他整个人才抬起头，跟我说了一大堆，说到我脑子嗡嗡的。既然是家族联姻，你也没必要一定听从安排。现在都是自由恋爱了。可是我喜欢他，从小就喜欢他，我最大的梦想就是娶他。他说这话的时候跟中了魔一样，我直接语塞。那他喜欢你吗？我没忍住问了一句。我知道我问这个问题是存有私心的。重要吗？本来还在哭的他突然笑了，反正他最终都是我的。他真有自信。不是，他好歹是个人，他不愿意的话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愿意？我话还没说完，他直接掐断了我的话。这气势我都倒吸了一口气。他们家是求着我跟他订婚。他非常骄傲的看着我，我心里一怔。那祝你幸福，我除此之外无话可说。可能是我不懂，这些富二代们怎么跟古代皇子公主一样，还是联姻工具人。我没再理他，一个人闷闷的回家。刚回到家，微信消息就来了，是医生那边通过了。我犹豫着写了个备注：冷清秋，抱歉，刚才有病人才看到。
他很有礼貌的给我解释，我毫无心情的回了句没关系。刚回完就看到柳如烟站在阳台抽烟，他很瘦，167的身高，估计才90斤，特别是透过阳台的光看起来越发单薄。我想到了伊藤城的笃定，突然觉得柳如烟有些可怜。我没有理他，回了房间。晚饭的时候他没怎么吃饭，一直盯着我，看得我很不自在，我只好躲开他的目光。我爸给他加了一个鸡腿，柳如烟这么瘦，多吃点补补。他却盯着我，丝毫不顾及的将鸡腿夹给我。他也瘦，我爸我妈诡异的看着我俩。我减肥，我把碗挪开，鸡腿掉到了桌子上，他的脸色有些难看。没关系，扔垃圾桶，你这孩子。我爸尴尬的缓和气氛。幸好此时有微信进来，我就埋头聊天。是冷清秋，晚饭后要到江边走走吗？我实在不想跟柳如烟待在一块了，就回了个行，发定位给我。刚撑起身，我妈就问我吃饭呢？去哪？吃饱了，江边散步。说这话的时候，我看到柳如烟也放下了筷子。柳如烟，你怎么也不吃了？我妈不知道我和她怎么了，一脸懵。她站起来看了看我，冷冷的来了句：一个人去江边不无聊吗？我心里咯噔一下，她不知道这样会让我爸妈怀疑我跟她的关系吗？她胆子怎么这么大？一个晚上去江边的确无聊。柳如烟，你还没看过这江边的夜景吧？你也一起去看看。我爸真是个气氛调节大师，我觉得他就是下餐盒。柳如烟怎么可能跟我去江边散步？况且我今晚约了别人。嗯，我听到柳如烟这一声嗯，我简直头皮发麻。她还真要去？我约了人了。我硬着头皮说：你约了谁？我妈立马嗅到八卦的味道。我没敢看柳如烟的表情，叹了一口气，还能有谁？不就是你给我介绍那个？说完气氛有一瞬间的安静。什么情况？纪伯达有女朋友了？我爸也八卦起来，那脸色竟然是有几分惊喜。快了，别人介绍的，我就给了联系方式，没想到你们真聊到一起了。快去快去，别让别人久等了。我妈开心的有些不加掩饰。啪，凳子挪开的声音过于突兀，我们才看到柳如烟扔开凳子转身出去了。我妈我爸。过了好几秒，我爸反应过来，他可能是那个未婚夫的事烦了，可以理解，两个人吵架还没和好。我妈问我，听着我爸妈的对话有些不是滋味。纪伯达，我看你和柳如烟关系最近还不错，你从中当下和事佬吗？我爸突然把目光转到我身上。我才不掺和，我还和事佬，我不去把他们给拆了都好了，得想想办法，他总在这里住下去也不是办法。我妈说，你们想吧。我扔下这句话也出门了，刚出门就被人强行拉到楼道，没看清楚是谁，我吓得差点叫出来。看清楚了是柳如烟，我气得就要伸手摁住他，他却丝毫不闪躲，就那么直直的盯着我。我被他看到心虚的收回了手。你干什么？我说这话其实很虚，要知道这楼道就在我家门口，我妈就是出来倒个垃圾都能看见我俩。她不说话，只是抬起头强迫我看着她，有话就说，别人还等着我。我没了耐心，她身子向我压了一分，让我整个人贴在栏杆上。过了一会，她才低声问了一句，玩我？我心里一惊，到底谁玩谁？有未婚夫还跟我暧昧？我虽然心情低落，但气势上不能输，都是成年人，说什么玩不玩的，摆正关系大家还能做朋友。她愣了一下，缓了几秒又道，亲了我睡了我，这就是你跟朋友的交流方式？我哪有亲你，不都是你，你怎么贼喊捉贼？对于这点我表示抗议，明明几次都是她强吻我，她要脸吗？她忽然就笑了，退了一步，解开衬衣的第一颗，扯了扯领口，手指了指锁骨的位置，那你要不要亲回来？我顺着他脖子的位置往下看，目光停在他锁骨上，不争气的咽了咽口水，还是不要了。我别开脸，不敢再看，再看就有反应了。他却拉起我的手，直接放在嘴边亲了亲，亲得我浑身一颤，赶紧缩回手。你要我怎样都行。他笑着说，顿了一下，又低声道，能不能别闹？别闹！我听得耳窝痒，坚定的意志力差点再次沦陷。我没闹柳如烟，我整理了情绪，下定决心说清楚。你有伊藤城，我也有自己的生活，我不能因为一次偶然的错误一错再错，该回归正轨了。他不说话了，脸色一下子变得很难看。你把那当作错误？他一字一句的问我，难道不是吗？我反问他，我今年26了，我不是小孩子了，叔叔没有时间陪你玩那种分分合合的把戏了。说出这些话很艰难，我心里也不好过。他抿着唇沉默好久，突然嘴角自嘲的笑了，叔叔可真好狠的心。我没明白他这句话包含的意思，欺负我的时候哄着我，爽过了就不认，字字句句钻入我耳朵，我人没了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正在这时我的手机响了，好不容易打破这宁静，我瞟了一眼手机，冷清秋，估计是看我太久没去所以给我打电话了。我第一反应不是接电话，而是看着柳如烟，她脸上风轻云淡的，但浑身都是冷酷气息。这个妹妹明明比我小那么多，我为什么怕她？我拿起手机就准备挂电话，结果被她拿了过去。我伸手要去抢，她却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然后我就听到了冷清秋的声音，喂，是纪伯达吗？我估摸不准柳如烟想干什么，所以也不敢出声。柳如烟笑着看了我一眼，悠闲自得道，不是，我真的要哭了，她干嘛接我的电话？我的心快的都快要跳出来了。那请问你是？那边礼貌的问。我才想起她打的是微信语音电话，这撒谎打错了都不行。柳如烟看着我并没有回答，我老实了，不敢惹她了，她在洗澡，我脑子炸掉了。这人，我跳起来，他这次肯定良心发现了，没有为难我，把手机还给我，马上出来，刚才我表妹，不好意思，我真是佩服这个心机妹妹，搞得我解释的语无伦次。那边顿了一下，感觉是半信半疑，嗯，你慢慢来，不急。挂完电话，刚想找柳如烟算账，那个坏妹妹早就走了，只留给我一个潇洒的背影。紧接着短信闪进来一条，男孩子矜持一点，晚上早点回来，我要他管。我干脆没回，去按了电梯，匆匆下楼。看到冷清秋的时候，他穿得很正式，站在江边接电话，看到我后朝着我笑了笑，伸手比了一个虚的动作。我尴尬的站在旁边等待着他打完电话，抱歉，医院有个急诊病人，久等了。我一抬头就看到他温柔的笑容，他声音很特别，说不出的亲和感，让我终于感觉好了些。没关系，工作重要，我还能比病人的安危更重要吗？我还没那么不明事理。接下来我们两个一边走一边聊，他还算是温柔了，说话声音细细的，走到后面就是有点费脚。我前两天刚把脚弄伤了，去那边坐一会，他问我，我心里一惊，他明明一直看路，什么时候注意到了我难受？行，我跟他去了江边的茶铺，
我一坐下，恨不得在这里坐一辈子，脚太痛了。你在这里坐一会，我过去五分钟。好，等他走了，我赶紧把脚拿出来放松一下。用手机电筒一看，皮破了，难怪这么痛。别动。正当我想用手去碰伤口的时候，头顶突然出现一个声音，我吓得赶紧穿鞋，他却递给我一个创口贴，我简直羞耻极了。不穿鞋也就罢了，走了这么久，我真怕有味道。冷医生，小问题，不用管。他却一点也不嫌弃的蹲在地上，从塑料口袋里拿出棉签和消毒液，我给你消下毒，怕发炎。原来他刚才是去买药去了，我自己来吧，一会就好。毕竟他是专业的，我好像没有什么理由反驳，但是就是太尴尬。正在这时，手机还响了一下，我拿出来一看，我的数学书在哪里？是柳如烟，他这不是找茬吗？他什么时候要看书了？不知道，你不说，那我自己去你房间找。我气得我头顶冒烟，怎么了？痛吗？冷清秋突然抬头问我。没跟柳如烟吵架，差点忘了冷清秋在帮我处理伤口呢。马上就好。他动作又轻柔了一些。好，看着他小心翼翼的动作，我愧疚极了。他在帮我处理伤口，我却在跟别的女人聊天。我骂我自己，让自己清醒一点。结果短信又来了。你猜我找到了什么？我没打算回他，管他找到什么，我房间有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。结果短信又来了。叔叔真过分，还藏着我的内裤，拿来干什么？看到短信，我的脑袋被一道雷劈开了。这才想起是上次被我妈发现之后，我就随手塞在了书桌的抽屉，后来就忘了这事了。这下可真解释不清了。风太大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冷清秋已经站了起来，挽着我。我脑子因为柳如烟嗡嗡的，都来不及思考，愣了好几秒，才回了一声好。两个人走了一段，好不容易走到楼下，就看见柳如烟已在花坛边上抽烟，仰着头，痞痞的看着我。我心里一惊，怎么有一种偷情的感觉？我表妹，我跟冷清秋解释。冷清秋笑容僵住了一瞬。过了好几秒，我方便去你家喝口水吗？今天不太方便。我连忙拒绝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柳如烟这个定时炸弹何时爆炸。嗯，晚上洗澡小心脚别进水。他吩咐了几句，又朝柳如烟看了看，欲言又止，最终转身离开。我愣在原地，不知道为什么冷清秋好像不太喜欢柳如烟的感觉，很有敌意。我仔细想了想，自己撒的谎没什么漏洞啊。表妹，正想着，柳如烟已经走到我身边，目光瞟了瞟我的脚，算是吧。我懒得跟他胡搅蛮缠，他却笑着看我，看得我莫名其妙。好巧，怕我表姐。我脑子瞬间失去了思考的能力，一口气堵在心口，要了我的命。你骗我还不死心，我什么时候骗你？他叹了口气，好笑的看着我。完了，那岂不是我撒谎骗了冷清秋？他当场识破，还没有揭穿我，他肯定误会了。这下真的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误会什么？他反问我。你说误会什么？肯定以为我和你。我说不下去了，气得无处宣泄。他倒是一脸淡定，还伸手扶着我。我推开他，他又来扶我。我瞪了他一眼，他终于收回手，慢悠悠的走在我旁边。你气什么？难道我们没有？柳如烟，不要随便叫我的名字。他停下来看着我，我怕我忍不住。他说这话真是没皮没脸的。我懒得理他，故意拉开一段距离。有监控，刚要进电梯，我提醒他离我远点。他刚踏进电梯的脚却改变了方向，往楼道走。怎么不乘电梯？他低头瞟了我一眼，轻声道：“不是你说的有监控，你到底想干嘛？”我骂骂咧咧，还是跟上了他。我想干嘛？你不知道。他往楼上走，我明天走了。他突然来了一句，我心里一惊，又是长久的沉默。跟你爸和好了？我又问。算是。他情绪莫名的有些低落。那恭喜你，和好了那就好。他终于可以离开我家了。他要去和那个伊藤城订婚了，明明是好事，事情如此顺利，为什么我心里却有些说不出的情绪？这么希望我走？他突然停下来问我，难不成你还要在我家待一辈子？我随口说了一句，他定在那里不动了，我可能会去国外待三四年。他叹了一口气，又继续往上走。挺好啊，国外的金发帅哥这么多，你有福气了。我不知道一句再正常不过的话，从我嘴巴里竟然说出了酸味。他不说话了，不由得感叹一句，三四年后他才24岁，正是青春，而我已经快30了，已经成大龄剩男了。第一次感受到年龄的差距，竟然是因为注定无交集的一个女孩。纪伯达，他突然叫我，这还是他第一次叫我的名字，感觉怪怪的。干嘛？你？他顿了一下，准备多少岁结婚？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没想过。那你想想，神神叨叨的，我一时半会怎么想得出来？这婚又不是说结就能结，女朋友都没有，问你话呢。他催我，26吧。我随便说了一个年龄敷衍他，他明显身子一僵，紧接着有些不高兴，你怎么那么随便？我哪里随便？我是经过深思熟虑，哪里随便了？26结婚，27生娃，32胎，这不是这个程序吗？你小孩子懂什么？我妈的这套理论深入人心，我背得滚瓜烂熟，就不能变一变？他又问，变他干嘛？莫名其妙。就你现在女朋友都没有，工作也不稳定，自己都没成熟，太早了。他支支吾吾的说的毫无逻辑就算了，还戳我痛处，我立马就不干了。怎么不稳定了？我自己挣钱我自己够用，女朋友马上就有了。我就不服，一个小屁孩还对我人生指指点点了。你喜欢他那种类型的？他说的他指的应该是冷清秋。还行，工作不错，人也不错，长得也好看。到了再见。我转身就要走，结果我得到一个什么？一个恶狠狠的眼神。说完他快我一步去开门，全然不顾我还在后面，真没礼貌。我愣在原地，其实他问我喜欢哪种类型的时候，我脑海里闪现的竟然是他的名字。这个结果把我自己都吓了一跳，这说出来肯定要被他笑话。我叹了一口气，晚上回去我想给冷清秋发条信息解释一下，可是拿着手机半天又不知道从何说起，干脆什么都没发。窝在客厅沙发想看看柳如烟开始收拾没有，结果是并没有。一晚上浑浑噩噩的想了许多事，我终于想明白了一件事，我挺舍不得他的。第二天早上我起了个大早准备送送他，结果我爸来了句，起这么晚，他飞机早就起飞了。我愣在那里，心里空唠唠的，今早我们老板亲自来接的。我爸说这话时眼里泛光，恭喜你，他走的时候让我们别吵醒你，这千金看起来挺叛逆的，还挺细心，知道你要睡懒觉。我妈露出婆婆般的微笑，别想了，想要这样的漂亮女儿自己生了，你倒是给妈妈找一个回来啊。那个冷清秋你们聊得怎么样了？泡汤了。我支支吾吾闪了，我妈还想追问什么，我立马关上了房间门。柳如烟走后，她所有的消息都是从我爸那里听说了，最震惊的还是她和伊藤城的婚事还是泡汤了。柳如烟也是有脾气，死活不同意订婚，我老板没办法，让她出国留学和订婚选一个，她顶住整个家族的压力选了出国。我爸在说这消息的时候望着我，问我干嘛？公司都在传
我爸说这话又把我从上到下打量了一遍。传什么？我故作镇定的嗑瓜子。传老板的女儿喜欢上了一个比他大得多的。老板气得暴打了一顿，小女孩宁死不屈，扬言这辈子非他不嫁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明明好像说的也不是我，怎么把我带入那么深？已经开始紧张了，我还以为我爸抓了一把瓜子，这吊胃口的功夫足以把我吊死。以为什么？算了，我爸收回了目光，我觉得不可能是你，你和他根本不是一类人，擦不出火花。我埋头玩手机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和你也不是一类人。我妈在旁边忍不住给了我爸一个白眼，我们那年代不一样。我爸立马坐过去，又是给我妈喂水果，又是捶腿哄着她。我在旁边坐着好像多余了，只好起身回房间。回到房间，我坐在床上发呆，也许是被我爸妈的狗粮塞吐了，我竟然突然想谈恋爱了。可是当我拿起手机，却不知道该给谁发信息。我回想着我爸刚才说的话，说他喜欢了一个比自己大很多的哥哥，又想起他走之前与我的那些暧昧，我的脑子就成了一团浆糊，剪不断理还乱。犹豫了好久，我还是用他的手机号加了他的微信。上一次被删掉后，我和他一直都是短信联系，突然就想看看他朋友圈了，看看他的动态。毫无意外，他没反应，扔了手机，揣着心事我就睡了。后来某一天，他通过了我的微信申请，我和他也没聊天，就那么安静的躺在通讯录。更无语的是，他根本就没有朋友圈，白加了。日子就这样过，我以为冷清秋经历了那些过后再也不会联系我。可是有一天我下班走在路上，路边围着一圈人，我走过去就看到了他，他在给倒在地上的一个路人做急救。那个路人是个老年人，看起来衣服挺破烂，我才反应过来，是我们附近的一个捡垃圾的老人，身世挺可怜，一把年纪了还捡垃圾维持生计，儿女都不来看他。我停在旁边静静的看着，周围的人越来越多，大家都很紧张，但是也有人唏嘘，一把年纪了，早就疾病缠身，这嘴对嘴会不会传染？可怜啊，就活了也不知道能活几天，活着也遭罪。我也想说点什么，但面对大家的这种看热闹心理，我竟觉得有些悲哀又无能为力。最后人是救活了，冷清秋扶着老人站起来说要送他回家，一抬头就看到了我。我知道他家在哪，我跟你一起吧。好，他看到我有些惊讶，送完老人他跟我回家。一路上两个人都很沉默。你们医生这样救人会不会很危险？我忍不住问了这个问题。他愣了一下，你说的是怕他有传染病？会，一般急救最好垫一张纱布在病人嘴上，再进行人工呼吸。他解释，那你刚才也没带。我其实也跟大家一样有些担心，我什么都知道。他顿了一下，但那是一条命，作为医生那一刻只有救命。我愣在那里，一股对医生的崇敬之情油然而生，顿觉自己的想法多么的可耻。你也不用担心我，作为医生我知道很多预防和治疗的方法。他显然是安慰我，给我一个台阶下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笑了笑，我们俩继续走。走到我家楼下，他迟疑着不走。上次那个柳如烟，我其实想给他说说，但又有些说不出口。她是你表妹是吧？他苦涩的笑了一下，他在那边过得挺好的，出国对他来说也算是一个相对来说好的选择了。挺好的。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。冷医生，我们以后做朋友吧。我干脆直接甩出这个建议。他愣了一下，好久才说了一个好，终于说出了那些话，我心里稍微好受些了。而我和冷清秋也算是成了无话不说的朋友。撇开相亲对象的身份，我发现我和冷清秋一下子就融洽了，也不拘谨了。比如我们喜欢的歌、喜欢的电影、喜欢的演员、想去的地方，那么的一样。不愧为一个时代的人，果然爱好大同小异。但是每次感叹完和他的相同，我又会莫名的想起柳如烟。我和他简直不是一个代沟，他的那些行为举止我简直就不理解。我也想发条微信问他过得怎么样，想知道他有没有男朋友，想知道他是不是还是成绩又差，天天就知道泡帅哥。但是转念一想，管我什么事呢？像他那种招蜂引蝶的长相，没有男朋友很难吧。又过了半年，冷清秋已经从我的好朋友晋升为我妈的左右臂，有事没事往我家跑，明眼人都看得出他喜欢我，我自己也是。可是他只字不提喜欢这件事，让我拒绝都找不到理由。用我爸的话，他就是适合结婚的女人。我妈立马反驳，季伯达，妈妈虽然希望你赶快结婚，但你也要找个自己喜欢的。我爸莫名躺枪，找个喜欢的。我仔细回忆，20岁过后就再也没有过心动的感觉了吧？除了那天晚上，柳如烟意乱情迷的在我耳边问我锁门了吗？那时的脸红心跳，现在想起来也久久不能平静。我捏着手机，伪造群发消息给柳如烟发了一条中秋快乐。发完过了一会没等到回信，又觉得有些可耻，想撤回，却过了时间，干脆拿着手机去洗澡，一边洗澡一边等消息。洗到一半，消息终于来了，群发。他问我，心里舒了一口气，还好他没发现。群发祝福也是祝福，骗谁呢？他还是和以前一样，明明离开了半年，又好像从未离开过。我捏着手机思考怎么回他，爱信不信。回完消息一抬头，竟看到镜子里面的自己在笑，我一定是疯了。消息提醒又来了，我划开手机，群发怎么我表姐没收到？我僵在原地，他怎么知道他表姐没收到？我的确没有群发祝福的习惯，我没想到第一次伪装就失败了，可能发漏了。你怎么知道？哦，竟然没漏掉我，我还挺幸运。他顿了一会，拍了张照片发过来，我一看，照片里是喝醉的冷清秋，晕，原来他和冷清秋在一块呢。不对，他们俩怎么在一块？你回国了？我还是忍不住问他。等会。他说得等会，让我自尊心受到了伤害。扔了手机，我发誓再也不回信息。等我躺到床上，已经是晚上11点，刚要睡觉，电话来了，是柳如烟。我看了一眼，熄了屏，没准备接。过了会他又打过来，我依旧没接。我要让他知道人性的险恶。过了一会，电话终于消停了。哼，小孩子。正在我得意之时，门外响起了敲门声，是我爸。季伯达，你打电话给柳如烟什么事？他说你打了好几个电话，打回来你又不接，这大半夜。我爸顶着黑眼圈，一边说话一边打哈欠，你是不是手机不小心碰到了？我愣在那里，回了句可能是。我万万没想到啊，他竟然打电话给我爸，还玩这一招，真是要命。那你赶紧给人回个电话，都晚上了。我爸说完踩着拖鞋转身走了。好，关上门，我暗骂他无赖。电话很准时的又来了，这一次我接了。你干嘛给我爸打电话？我真是服了，怕你不接我电话晚上睡不着。他嗓音有些迷糊，一听就是喝了很多酒。谁睡不着？我反驳。他不说话，只在那边闷闷的笑，笑得我有些心虚。笑了一阵，我都想挂电话了，他压着嗓子来了一句，是我睡不着。声音透过我的耳膜传遍我的全身，酥酥麻麻的像触了电。说什么酒话，挂了。我不知道怎么回应。别挂，
他赶紧阻止我，过了几秒又重复了一句别挂，然后一个人在那边自言自语，让我听听你的声音。柳如烟，你这是喝了多少，喝了多少才醉成这样，胡言乱语，又开始说话没边，担心我，他笑着问。我担心你，我担心你身边的小帅哥，我没好气的说了一句，他却又在那边笑，笑了一阵，认真的说了一句，没有没有，这不像他的性格。我懒得跟他瞎扯，准备说几句就挂电话。你回家了吗？回家了就挂了。他迟疑了一会，完全不顾我的诉求，继续说，今天我表姐来美国了，我们一起喝酒了，前几天听他说要出去几天，原来是出国交流去了，他说他喜欢你。冷清秋也不像是那种什么事都往外面说的人，怎么会跟柳如烟说？他喝醉了吧？你灌的？嗯，我灌得。他笑得得意。那你把他送回酒店了吗？刚才就是去送了。他不说话了，过了好一阵才问，那你喜欢他吗？我心里咯噔一下，答案我自己很清楚，但是我并不是很想通过别人的口让冷清秋知道，这样很渣。大人的事情你别管。他又不说话了，那边传来开门的声音，他应该是到家了。季伯达，他声音很轻，干嘛？他每次叫我的名字，我就莫名的觉得肉麻，我头好晕。他声音变得好低，听起来像撒娇。撒娇？我被这个词惊到了，谁让你喝那么多？我在这边也不可能帮他怎样，因为和表姐聊起了你，有些想你。他笑着说，两个女人聊我算什么回事？你早点洗个澡休息一下。我企图转移话题，他说你们很合得来，你很好，他很喜欢，他甚至想好了回去就向你表白，让我祝福他。那你祝福了吗？我不懂怎么会聊这些，我选择灌醉他，让他在我面前嚣张。他说着冷笑一声，他真没用。他顿了一下，我让着他半年，他也没能做你女朋友。我愣住了，什么叫他让着他半年？你真是醉得不轻，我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承认吧，他又是一副不正经的调调。你也喜欢我，像我一样，像我一样。我的脑子嗡的一下没了声音，大脑停止运转，不知道这是怎么发生的，又怎么就成了这样子？心也开始跳得不像样子。说话，话筒里的声音把我的思绪拉回现实。我依旧没说话，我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我想我是喜欢他的，可是他是认真的吗？还有横在我们面前的现实问题，能解决吗？他过了一会，叹了一口气，语气低低的哄着我说话，行吗？像是过了一个世纪那么久，我内心的挣扎无济于事，我才知道自己听到他的表白是有多心动，有多想告诉他我喜欢他。柳如烟，我叫着他的名字。他低低的应着我，你是认真的吗？我叹了一口气，还是问出了那个问题。他没有立即回答。如果我说我是认真的，想和你谈恋爱，想让你做我男朋友，想嫁给你，你会被吓到吗？我懵了，肯定的说了一个字，会。我从来没想过有一天被一个20岁的妹妹扰乱心境，胆子怎么这么小？他无奈的叹了一口气，那我回来当面说。回来？我愣住了。你要回来？我小声问他。不回来怎么办？他顿了一下，有的人明明都不联系我，还天天跑到我的梦里把我。他又开始没正经了，不跟你瞎扯，我要睡了。我的脸已经红得不像样子了，能开会儿视频吗？他突然要求，快疯了。我看你好好的，我没好气对了他一句，那你看看，你要看什么都给你看，只要你给我开视频。他总是有办法让我脸红心跳，我觉得这对话不能继续了，挂了。说完我就真挂了电话，一会微信就闪进来一条，无情，因为睡得太晚，第二天又放假，我基本是睡到大中午才起来。一醒来想到昨晚的电话，还是不免心跳加速。可是如今回到现实，他人在国外还在读书，几年后才回来，我都快老了我。想到这些我就觉得头疼。还没等我把这些理清，我妈就来敲我的门了。季伯达，你快点起来了，妈妈去买菜了，待会柳如烟要来，你好歹别躺着，成什么样子？妈，你说谁？我有些懵。柳如烟啊，她昨晚给你爸发了短信，说今天中午到，来家里坐坐。我更懵了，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我赶紧爬起来给她发微信，她也没回我，估计是在飞机上，脑子晕乎乎的。我去洗手间洗了个冷水脸，清醒了一下，才彻底反应过来，她是真的要过来了。我一边听我妈的嘱咐收拾家里的卫生，一边想着昨天她说的那些话。她说要当面说，难道就是今天？我的心一下子跳得好快，完了，我爸妈知道了怎么办？正在我扫完最后一块地，后背被拍了一下，是我爸，吓我一跳，刚想问我爸是鬼吗？走路都没声音，下一秒一张脸从他身后露出来，柳柳如烟，很久没有见到那个人突然出现，我脑子有些反应不过来，并且有些可耻的羞涩。哥哥，他在我爸面前一向乖巧，乖巧的外表下是，嗯，你回来了。我语气比较冷，其实是怕他乱来，回来不提前跟我通信，我心里没底。叔叔，我有点困，我能先去睡一会吗？他无奈的耸了耸肩，可以可以，当然可以。叔叔忘记你还要倒时差了。我爸依旧是热情无比。季伯达，你去把客房收拾一下，换个床单。我也行，我在前面走着，柳如烟跟在后面。我总觉得心里毛毛的。果然一进了客房，他就关了门，把我按在墙上，吓得我大气不敢喘，低声斥责：柳如烟，我爸在，管不了了。刚说完，他就踮起脚来，轻轻地稳住了我。我一边担心着我爸闯进来，一边又不敢发出声音，只能任由他放肆。稳到他喘不过气，他推开了我，用手指轻轻地在我唇边蹭了蹭，笑着说：抱歉，口红花了。你是属狗的吗？我简直想骂人了，我感觉嘴唇都火辣辣的疼。对不起，下次我注意。他笑着用手轻轻地抚摸着我的唇，我不好意思的别开脸。你先让开，我去换床单。这一次他没有继续抱我，任由我从他怀里挣脱出去，一个人站在门口冲着我傻笑，要死了他还在笑。我脸都快红到脖子了，只好埋头铺床单。他站了一会，顺理成章的过去躺下，躺下还拉着我的手，放手。我一边掰开他的手，一边看着门口的动静，怕我爸闯进来。季伯达，他轻轻的叫着我的名字，目光望着我的某处，叹了一口气，睡不着了。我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，我瞎了。刚才他抱着我，其实我就感觉到了，只是他总是这样没皮没脸的说出来，真让人羞耻。睡不着，需要我把你敲晕吗？我甩开他的手，真想打他。他依旧是满脸笑容，我喜欢你，要我说吗？闭嘴吧你！我赶紧跑了出去。刚跑出去，我爸一脸狐疑的问我：“你脸怎么了？”我吓得心都在颤抖，尽量平静自己的呼吸。过敏，粉尘过敏。我爸还要问个详细的，我人快没了，可能是。正在这时，我妈回来了。你梁楚这干嘛？我妈拎着大包小包的菜，感觉把菜市场搬空了，还不过来帮忙？来了，我感谢我妈救我于
水火，赶紧主动过去帮忙。我妈吓了一跳，嘴里叨念着365天难得有一天见你如此勤快，你到底犯了多大的错误，你先给妈妈说说。我哪有那么懒，股票亏了不是。我一边摘菜一边接受我妈的严刑拷打，把冷清秋甩了，我和她就没在一起过。我妈一边煮饭一边狐疑的看着我，沉默了好久，来了一句，你不会把别人弄怀孕了吧。妈，你忘了我没有女朋友的。我真佩服她的想象力。妈知道，但是你们现在的小年轻就比我们那时开放。我妈很委婉的说，别人要是怀上了，妈妈还是能帮你养的，你可千万别带去小诊所做了呀，不安全。我彻底无语了，不过比起这个，我又觉得好像自己的事也没那么大了。妈，我有一个朋友。嗯，哪个朋友？就小学那个。我胡乱编造了一个，他找了个比他小很多的女朋友，不知道怎么办。他都能找到比他小的女朋友，你竟然没有。纪伯达呀，你有没有仔细思考过自己的问题？我愣住了，我想多了。我妈的思维果然不同于常人，她在纠结怎么办。妈，你经验丰富，你说说。我妈煞有介事的思考了一下，又望了望我厨房外面的网吧，鬼鬼祟祟的凑到我耳边。理论上妈妈不赞成，但是啊，妈妈年轻20岁也想找个比自己小的男朋友，那么激情，那么有情调，哪像你爸。我爸怎么又无故躺枪？我爸对你那么好，你竟然，你不懂，你爸是挺好的，所以妈妈也在好好跟你爸过，不是？就是年轻的时候不要给自己设定那么多限制，等老了也没有遗憾。我简直被我妈的话惊到了，不愧是她，看来这件事不怪我。要怪就怪我妈的基因太强大，她影响了我，我才会去找一个比自己小的。这样一想，我心里总算舒坦了很多。吃饭的时候，柳如烟起来了，脸色惨白，一看就是严重睡眠不足。饭桌上我爸也没有问她很多话，大概觉得她太困了，吃完饭就催着她再去补一会觉。因为是中秋节，我爸和我妈要去我外婆家，又觉得把柳如烟一个人留在这很失礼，让我留下等她醒来。我回到自己房间，因为做菜弄了一身的油，干脆洗了个澡。洗到一半，她开始敲门了，我只好打电话给她，告诉她我在洗澡，问她有什么事。我可以进来吗？不可以。你锁门了吗？她好笑的问我。我僵在原地，我自己家，我锁什么门？我当然没有习惯。睡不着了，我就坐你书桌那看看漫画。他说的那么正经，我要是拒绝，我又显得自己想歪了。别乱动我东西。行，于是我就在里面尴尬的洗澡，想着他在外面，我就快速结束战斗。等我洗完，我傻眼了，我根本没拿睡衣进来，就拿了一些贴身衣物。我人没了，我不可能直接就这么出去，我也不可能一直不出去。站在浴室沉思了5分钟，我不得不给他发了微信：你能帮我拿下衣服吗？我放在床边的，忘记拿进来了。他没回消息，我很是忐忑，怕他没看见。就在我想直接叫他的时候，响起了敲门声。你就从这个缝里面给我。我把门虚开一条缝，他半天没有动作，我只好自己伸手出去摸索。等我摸到他那双手时，门被推开了，又快速关上，然后他就出现在了我面前。我一下子竟不知道该遮哪里。他好笑的看着我，邀请我又不让我进来，什么意思啊？哥哥，我是真没拿衣服，我疯了，我该怎么解释？别遮了，又不是没看过。他把衣服放在一边，我顿时血气上涌。你把衣服给我。我正要伸手去拿，他却顺势摁住了我，伸手捧住了我的脸，待会再穿。他笑着亲吻了我的胸口、肚子，然后一路往下。等我回过神来时，推开他，他却在失控前一秒将一个小方盒塞给我。哥哥，我买了。看着那盒东西，我疯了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挺久了，再不用过期了。我们就这样。等我彻底清醒的时候，我已经累得手指都没力气了。柳如烟果然还是厉害，她却抱着我说了一大片的情话。我脑子嗡嗡的听了个大概，又不知道具体讲了什么。最后她问我做我男朋友好吗？我没回答。她又问，那我可以做哥哥女朋友吗？我仍旧没回答。此时此刻，我只想一个人睡会觉，让我睡会儿。我叹了一口气，她不说话了，沉默了很久，最后脸上的笑容都没有了。等我感觉她有些过分安静的时候，问她怎么了，她却别开脸不上我看。我强行看她的脸，她红着眼，闷闷的说了一句，又不想负责，把我当什么了？说完一滴泪就滴落了下来。我慌了，没有不负责。我伸手给她擦眼泪，她却抓住我的手，那哥哥不打算给我一个名分，给你给你，别哭。他再哭我就要哭了，明明是被他欺负了，他总是有本事让我觉得是我欺负了他。后来哄了他好久，他终于在我叫他老婆的时候喜笑颜开。后来我催着他去了客房，一个人躺在自己房间，他给我聊电话。今晚的月亮真漂亮啊，我感叹了一句。哥哥，我的心已经容不下月亮了。他极为煽情地说了一句，算了。哄了他几句，他终于睡了。我躺在床上回想刚刚发生的一切，看似冲动，却都是心动使然。很幸运这一生在我还年轻的时候随了自己的心，如果再选一次，我还是会义无反顾选择他。剩下的交给时间。